打呼噜常被认为是睡得香的表现，但实际上它可能是某种疾病的信号，尤其是当打呼噜声伴随着呼吸暂停的时候，更需要警惕。打呼噜是由于睡眠的时候上呼吸道部分阻塞，气流通过狭窄的部位的时候震动了软组织而产生的声音。像肥胖饮酒吸烟仰卧坐姿等因素都会加重打呼噜。那如果打呼噜伴随着呼吸暂停、白天嗜睡、晨起头痛等症状要高度警惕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，这是一种严重的睡眠障碍，可能会导致缺氧、高血压、心脏病、中风等并发症，甚至增加猝死的风险。长期打呼噜还会损害认知功能，影响生活质量。如果你自己或者你的家人经常打呼噜，可以先调整生活方式，减减体重、戒烟戒酒、侧卧睡姿等，都有助于缓解症状。对于有中重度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的患者，医学上干预如呼吸机、口腔矫正器或者是手术，都是有可能是必要的手段。家庭监测也非常重要，智能设备或者家人观察可以帮助发现异常。打呼噜不是小事情，它可能是身体发出的警报。通过科学的干预，可以有效的改善症状，降低健康的风险。记住良好的睡眠才是健康的基础。